嗯，怎么断掉了？这是个断掉的线。在哪里断掉的？这在哪里断掉的？看这个路灯，这个路灯就在这个位置。你看，这里头已经严重结地了，就搭在这个草块里面，胶带并没有做好，而且这根线也已经断掉了。你看，都烧黑了，它能不漏电吗？你看，这漏电漏的，你看这水都结一块了，你看这里，它能不漏吗？我准备接上了。好了，现在临时处理一下，等天亮了之后，等第二天早晨再去处理。现在我进去吧。还有一个破损点，就这个，你看，这都短路了，被有意的破坏的，这是。好了，这已经处理好了，这两个线头，包括这边，这都正常了，然后去测量一下。这一路就是刚刚去维修的那个，咱测量一下，现在基本上不漏电了。哎，然后测量一下这个不漏电，这一路也不漏电。现在唯一的一个就是那一条西线路，就是刚刚先去修的那一条有漏电现象。要不然先把它掐断，先把它接上吧。接头已经做好，现在把它放在里面，盖上盖子。好，一只表臂加下端的负载活线，另一只表臂测量上端零线。好，基本上漏电维护齐位了，这样可以送上。然后再加一下下端的负载零线，然后使用上端的零线进行测量，发现也是可以的。现在就要送电，现在准备送电。试一下，看一下灯具，那里一个亮了，这边也亮了，这边的这一个也亮了。那个位置也亮了，这边的位置也亮了。本次维修漏电的路灯基本上已经结束了。漏电的主要原因是线路没有穿管，然后就是
超频周围的栅栏直接刺穿线路，导致漏电跳闸。控制路灯的幸亏是漏电保护器，如果是空气开关不跳闸的情况下，那么后果不堪设想。好了，本次维修结束了，感谢您的观看。有做的不好的地方，希望您能多多点评，多多指点。